其实一开始我没有设想好，但是到了那个海边看到那个蛋的时候，上面有几几年，我是谁谁谁，突然我的脑子里就蹦出了这个东西，然后我就开始画。颜色可以代表我的心情，红色的就是代表着我的炙热，我的一腔热血和我对大家的爱意，白色就代表着生来在世这个人间的时候，我的心就是一片纯洁，一片白。在以前，包括在现在，我都还是有一点是那种非黑即白的人。我那个心，其实它是在一个很黑暗的环境里。我们人生会遇到很多种那种不顺不如意的环境，不管是外界的还是你内部自己的，你的心都会受伤，都会破碎。但是我用线把它连接了起来，因为我觉得这些东西别人没有任何办法能帮得到你，只有你自己治愈你自己，你自己来缝补你自己。我后面不是有很多手掌印吗？每一个向我伸出援手和每一个给过我温暖的人，我觉得他们的手就是为我组成了一个翅膀，让我这颗千疮百孔但是已经缝补好了的心可以飞出这个地方。凤凰就是一个非常非常厉害的鸟，它想变得厉害的时候，它必须要经历一个很痛苦的过程。外面的这一圈浅红其实代表就是火焰，底下那根羽毛是代表涅槃重生。我是97年的赵小棠，我是一个没有表情时会看起来很凶的人，但我也是沙漠里有韧劲的仙人掌，有时也是柔软的多肉。以后的我可以平安喜乐，看遍山河，关关难过关关过，永远要去看世界，爱自己。所有人可能都有自己的低谷期，但是当你重生以后，你会发现这个世界都变得不一样。它是一个很艰难的过程，虽然艰难，你也要去面对，你也要去努力地朝着更好的地方走。就它的蛋带给我一种很强烈的生命力，我现在讲到会起，你看我起鸡皮疙瘩，就是它的那个我是谁是很强很震撼，就是我可能要很勇敢很茁壮的，然后要很有力量的告诉大家我是谁。他如果再讲下去，我可能就要热泪盈眶然后落泪。他的话会让我觉得他并不是一个很强大站在山顶上的女生在说这些话，而是我觉得他那些话都是他还没做到但他未来想做到的事情。